好，那么最近呢，有学者到大陆去的时候呢，有不同的状况，有的是进了机场就被盘查问啊，有的是呢参加什么学术研讨会，中间被请去喝咖啡，他们叫做喝咖啡的哈，所以咖啡要喝咖啡不太好喝哈。那问什么呢？啊，就比如问说那个你来大陆哈，那个阳明山有没有交代你关心什么事情？阳明山什么？国安局嘛，国安局在阳明山嘛，比如郭队长如果去，就请他喝咖啡，然后，郭委员呐，郭教授啊，国安局那个阳明山有没有请你打听什么事这样他不敢类似这样那最近好几个了之前也有好几个了，所以现在有很多学者不太愿意去大陆，或是不敢去大陆。对，甚至有很多呢，他也不是绿的，有些不是，有些是，有些就是一些就是学者嘛。那当然是牵涉两个问题了。第一个就是说，阳明山是不是真的有请他去问他？阳明山先请他喝咖啡，先说：“你要去，我们知道你要去哦，你参加研讨会，你帮我们打听看看怎样看看那个官脸色如何，那个人身体怎样，有没有？我认为他们把学者找去问，他们一定有确切的情报。”说的确，这个学者，比如原来可能拿了什么国安局什么计划啦，政府什么计划啦，我是猜了有可能。那当然学者就反弹很大，因为台湾的学者很多都跟政府要拿计划，不能拿计划都被你问，对不对？所以呢，我已经听了好几个人告诉我这个事。那最近呢，这个陆委会还主动证实，那这个人是何许人呢？这个人他们去查说叫做淡江战略研究所所长欧明贤。你是不是战略研究所？对，我们的所长欧明贤，而且呢，他的确是远景基金会的董事。对，因为在裴洛西访问台湾以后，远景基金会就被老共说这个有问题这个是不受欢迎的机构，要制裁谴责的机构等等。那这个我相信了，因为你自己是远景基金会董事，你跑到大陆去，人家约谈你这样，我觉得也当然我是觉得，如果做个学者，他当然不喜欢被约谈，但有很多连这个都不是，也被请去喝咖啡。所以那天访问赵春山他认识好几个也是这样。之前我也听到别的人学者告诉我，他说我最近不太想去。我说为什么？他说他被约谈喝咖啡。他说你被约谈喝，你那个心里就七上八下的跳对吧？尤其一入境如果就被约谈的话，那很紧张到底怎么回事？我们看一下。陆委会日前在例行记者会上主动揭露，有位学者获邀到对岸交流，入境时却被查扣，盘查了将近4个小时。那最后虽然放行，但是我相信他的身心已经受到极大的冲击。对于身份有所保留，因为召开记者会时，当事人还在大陆，陆委会要求对岸在学者出境时不得再为难他。这位老师的行李、手机、笔电都被查扣，我们也怀疑说会被对方动了手脚。陆委会至今未证实这位老师是谁，不过根据掌握消息，是淡江战略研究所所长翁明贤，只是此行去大陆是以台湾战略学会理事长身份前往。这张照片是7月下旬在上海拍摄的，由台湾战略研究学会和上海市公共关系研究院合办第6届两岸韬略论坛。翁明贤和与会学者合影，而这并非他第一次参加这论坛。疫情期间，双边曾利用视讯交流，据悉论坛行之有年。为何翁明贤这次会被扣留？有一说跟这有关。翁明贤另一个身份恰好是远景基金会的董事。今年4月，国台办就对远景基金会采取惩戒措施。各位，你有没有经验被拦下来？我从来没有。有没有听说？欧明贤这个非常诡异因为他是去参加两岸韬略论坛，这是两岸轮流办的，他也参加过好几次了。那结果这次去就特别被约谈，这个实在太奇怪了。因为欧明贤我认识很久了人家长期就是研究两岸战略的，而且他是偏军事那。这个有什么奇怪呢？他是远景基金会的学者，这大家早就知道。大陆他们会说喝咖啡有什么了不起的？沟通一下而已嘛。你紧张什么？喝咖啡不会用，他这个等于是有点半强制的啦。就是他就是要叫你进去那个房间嘛，你不能拒绝你不能拒绝就是半强制了嘛，对不对？你如果喝咖啡是我可不可以有自主权不行。对啊，非喝不可。对啊，你有自主权，你要喝茶还是喝咖啡？有自主，你挑一个。老沈，你怎样被留置4小时干嘛？不是，多年前在哪里？多年前我是受中央国台办台湾研究所
的邀请去大陆，我在杭州机场落地，不能入境。他说：“是的，你连这个划境界的那个地方，你不能越过这个。”就请我到一个房间，就请坐。就没有下一步了，没有喝咖啡，就没有咖啡，连咖啡都不给你，对，就没有下一步了。我也不晓得为什么，真的是没有协调好那我说，他说我们可以原机送你回去啊，真的要遣返了。他原机要送我回去，我说不行，现在你原机送我回去台湾不管是哪一个机场都是半夜，你要让我过一个晚上，我明天才回去嘛。晚上到原机就是说不是有客人要回去，不是原机，不是下一班回机，下一班回机要送我回去。OK， 那不下一班是有没有其他客人，还是专门送你回去？不是，就是下一班的下一班飞机正常的飞机，班机，但是到达台湾都是半夜了。OK， 所以我没听摸嘛。那他们当然怎么没有人来接机？很奇怪哈。对啊，所以他们就往上呈报，那显然是多线呈报。对了，所以4小时下来没有结论。我觉得好奇怪，怎么没结论？到底可以还是不可以？所以我的结论就是说，这个大概最后的结果，当然好嘛，最后就是说当地要主办单位来接机了啦。但是他来接机也是因为上面说 OK 啦。所以我是讲说，他不同的单位不同的有学术单位有情报单位，大概每一条线的直线沟通不良还有横向也沟通不良。我每次去香港也都被挡在那边的，每3次以上3次以上。所以我觉得老共的这种情治单位的作业其实不怎么行了。还有这种小事就这样大举行动的这样查我觉得也有伤他的名声。比方说，你真的有什么好紧张的？那我的态度是这样，你觉得他扣我4个小时，我会很紧张吗？不会，我这个人就这样，我自己反省，我没什么事。那你竟然这样扣我，道理在我这边的，你等着看吧，你等着看啊，你等我回台湾你是干死啊！你这样讲，所以这个。真的，你问心无愧。你后来回台湾也没有大闹也没有讲也没听到。我现在没有骂你回台湾，不是他们一路都对你很好，非常好，大概就补回来这样。那我觉得，当我心里头晓得说这个理亏在你啊，我就跟郭董一样，岁月千万年吾往矣啊。好吧。方哥那个大佬，我可不可以问大佬一个问题？你问吧。你在那边进不了这个，那你的行李手上，因为你没带手机嘛，有被他收去检查吗？不是，都没有检查，没有。你就是根本连入境都没有，所以大佬状况完全不一样。他就要遣回去嘛。欧明贤所长是他的手机、通通被拿去看，笔电、行李都扣走，人在小房间，唯一一个落差就是。媒体说杜伟说4个小时，他说只有3个半，那也很长，而且他是战略所的所长，大陆不可能不知道他知根知底，但还查他，他这个状况比我们想象中还严重啦。他不会是对啊，一定是有什么有检举他或者对主办单位归主办单位，机场归机场，各这个情治单位归情治单位，因为他彼此也不协调，不什么，比如老沈随便举例讲，我们以前已经在远景基金会，只要远景基金会就是黑名单。那你是董事嘛？你是黑名单，那来了我就要问你来干什么，对不对？他不管什么其他人邀他不管。那老沈也是，老沈已经在黑名单上，沈富雄。但是是他们邀请的。我懂，邀请跟2回事嘛。对，就是你机场的上级单位有空，我也可以邀请一个大陆人来，但是国安局可能他有名字在上面的，对不对？你进到机场可能就被盘查，这是有可能的。来，这个巧芯，你是这个战略所的研究生，怎么看？我觉得这个事情确实变成是说让民进党，比如说陆委会，他开始去讲说，所有人到大陆之前要做风险评估。其实他又是再一次把他这个跟选举的抗中保台放在一起了。不要小看陆委会现在讲的话因为台北市接下来上海的这个双城论坛，其实就是在8月底。8月底的时候就要去双城论坛了。那在台北市议会里面的民进党的议员没有人报名啊，这个很正常，我觉得他们自己的选择。可是其中有一个议员他的说法是怎么样？他说他不去报名的原因是因为他怕他回不来。我有看到，他怕他被抓走这个很夸张的说法。可是为什么他们会这样讲？你看他的说法跟陆委会现在的说法其实差不多意思啊。他某种程度就在告诉台湾人民说，大陆很可怕，去的话可能会被抓走，可能会回不来。那当然，我们都希望学者可以去好好的交流，你也不要去查他的东西。那如果是远景基金会，那你认为说，因为远景基金会，所以你不让他进来，那其实你就
讲清楚嘛。那他就像这个沈大佬一样。在机场那边，那就进不来，那就回去了哈。你就很明确的说，因为你是远景基金会的董事，那我们现在的这个已经公布的很清楚了，是属于黑名单，那请你回去啊，这是你这个国家的做法，那其他人也只能尊重。可是他这次的状况是他去查扣了，就盘查了他的东西，那所以说就让包含陆委会他就。有一些可以就把这个事情做得更多，讲的说我们是提醒跟建议，但某种程度对于接下来的两岸交流，它可能会变成是一个阻力，一个负面的，甚至让民进党包含他们的议员可以讲说这个双城论坛很危险啊等等的。但其实真的是这么一回事吗？我们还是希望两岸交流可以在和平的状况之下发生的。不过对大陆方面也要讲了哈，就是说这个没有必要，除非你很确实有什么证据哈。所以这种事情还是少做了哈。他现在说呢，我们的陆委会要求说呢，如果老沈比如说现在被邀请了，要双方的邀请或主办单位要求陆方主管机关明确承诺，不会在出入境被留置，不会被请去喝咖啡哦。问题是这个也是乱讲没意思嘛。我是主办单位，我刚刚讲主办单位当然绝对没问题啊。你去查出入境单位，你问谁啊？搞不好他也说没问题啊，那他就是可能有问题啊。安全单位是另外，安全单位你能管得住啊？公安单位你管得住啊？根本管不住嘛。事实上，我们到美国去也常常被留置，你知道吗？就有些人到美国去美国只要移民官就先假定你一定到美国就不回去，他受命就假定你到了美国就要留在美国不走，看你有点奇怪你带的钱多还是少？太多也不行，太少也不行等等，就把你抓到小房间，你收啊，全部给你收，你知道吗？我一个朋友这衰死了因为美国规定一家不能带超过1万美金然后他老婆英文大概有点紧张他明明带了6000美金，他讲60,000 讲了60,000在哪里？把他搞到小房间，搞了4、5个钟头，全身收，就不逼他，你的6万美金在哪里？我讲错了，我是6000，讲成6万。中国人对那个数字常常会有的时候搞不太清楚，搞死他真的是搞死。